位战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普法主播杨杰。思想是行动的先导，在陆军第83集团军某旅的营区里，两会我来说小广播推出特别节目，每天对最新的法律条文进行宣讲解读，不断深化官兵对依法治军的理解。在第一时间呢，推出了一系列学条令、学法规的相关内容，帮助官兵把依法治军这个必然要求和我们的自身实践相结合，不断地强化官兵依法建廉、依法治训的法治观念。当前，我军治军方式发生根本性转变，法治信仰、法治思维日益深入人心。学习中，各部队不断强化官兵对于法治的情感认同、理论认同和实践认同，牢固树立军事训练必须走法治道路的观念。这几天，新疆军区某红军团在海拔4500多米的雪域高原掀起了练兵热潮。驻训条件虽苦，但高难科目不漏，训练标准不降，训练热情不减。在高原驻训场，演训节奏紧，任务转换快，人员分布散等情况已是常态。这就更加要求我们强化法治意识，切实端正训练指导，坚决把人员训全，把内容训到，把时间训足，把标准训实，不断提升官兵能打仗、打胜仗的能力。要想打赢信息化、智能化战争，武器装备、训练组织、战场管理就要更加标准化、程序化、规范化，推动按纲施训落到实处，才能夯实能打胜仗的能力基础。连日来，西部战区空军某航空兵旅官兵以两会精神为指引，紧跟训练进程和实战需求，从理论学习到飞行实践，从区域内多要素小体系训练到与驻地陆航部队的小联合训练，让练兵备战有法可依、有章可循。我们结合机型特点，对飞行训练各个环节都进行了细化，时间节点、工作内容和重点都清晰明了，各岗位都有了主训、试训指南，确保了所有环节都有条不紊、稳步推进。作为陆军新型作战力量，我们就是要把法治思维贯穿到飞行训练的全过程，落实联合作战法规制度，把每个程序练标准，每个动作练规范，促进人机合一，真正使依法治军成为战斗力的助推器。开始。强军必兴训，兴训必依法，依法必从严。一座座演训场上，部队官兵认真学习两会精神和习主席重要讲话精神，坚持实战化标准，端正训风、演风、考风，将推进依法治训、按纲实训要求落到实处。依法治训，特别是训练监察法规，层层传导责任压力，抓好法规执行监督，对新时代巩固军事训练战略地位，加强军事训练管理，全面提高备战打仗能力水平，具有十分重大而深远的意义。严治之军，所向披靡；无治之兵，百万无益。在武警四川总队广安支队组织的基层风气监督员培训中，20多名风气监督员收获聘书，正式上岗。通过他们的监督作用，基层单位偏训、漏训、降低训练标准等问题得到有效纠治。战术训练走过场，不按实战抓训练等问题，切实让制度发力，使铁骑生威。